秀文琪 Cathy 同发迹老公 Julian 结婚七年几，两个仔仔分别三岁同四岁啦。Cathy 成日都大方放闪，羡煞旁人。不过早前老公就被影到喺沙滩度同外籍女士行为亲昵 ，Cathy 当时就被谈偷食事件。呢日佢终于就喺社交平台度默认难敌七年之痒啊！佢表示会原谅老公，话呢个系一个人生重要嘅功课，佢哋会努力做好，相信爱可以改善彼此嘅关系同埋化解问题。Cathy 又 po 出细仔早两日三岁生日嘅相，话为咗仔仔同家庭，点都会继续努力啊！